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海绵爱生活。婚姻对于每个人来说都是很重要的，将要和另外一半走完余生。俗话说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在以前的农村，有很多地方有着重男轻女的思想，认为女儿长大了就是要嫁出去的，特别是一些外嫁的女孩子，这个时候女儿的户口大部分就会迁到男方的家里。现在国家出了新规定，女孩子可以选择是把户口迁出去还是留在本地。那么外嫁的女孩到底要不要把户口迁出去呢？首先大家要想清楚，现在农村的保障很好，农村人一般都会有自己的土地，包括农村女孩子，但是如果把户口迁出去了，原本在村子里属于女孩子的福利就没有了。但是如果嫁出去却没有迁出户口，那么还是可以享受这些福利的。特别是国家有的时候会征收农村的土地，会给一笔可观的补偿款，如果这个时候女孩迁走了就拿不到了。其次，现在仍有不少女孩子把户口迁到男方家里，如果男方也是农村户口，女儿也是可以享有男方村子里的分地政策，也是可以承包土地生产生活。所以说外嫁女要不要迁户口到男方，首先就是要看看自己的村子还有没有什么福利，不要什么都不清楚就傻傻的迁走了，什么都没有就亏大了。还有的就是现在的农村户口都很值钱，不要轻易的把农村户口改成城镇户口了，要权衡好了再做决定。对此你们怎么看呢？欢迎留言评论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